气膜建筑为什么更节能？一、结构节能。空气膜结构为全封闭结构，使能量损失小于传统场馆，降低了制冷能力。二、材料绝缘。空气膜体育场馆单层膜材料的隔热性能与墙砖相同，优于玻璃。三、低导热。膜的半透明性提供了适当的自然漫射光照亮房间。四、设计合理。场馆屋顶采用透明膜设计，自然采光能够节约能源消耗。